我们今天要来详细解说一下研磨金属用的砂轮片，顺便做一些实作给各位看一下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我们今天要对于研磨方面的砂轮再更进一步详细的解说，刚好顺便回答几个网友的问题。在开始之前呢，希望各位动动手指帮我按个赞。像我这样子的艺人团队又没有赞助商，其实拍片还是蛮辛苦的，所以希望大家支持一下，多按赞，这样子 YouTube 也会多帮我曝光我的影片，感谢各位。切割片的部分，这一片是金属的，这两片是多功能型的。我在另外一个影片都有详细介绍，还有实作。这两片多功能型的安全性比较高，而且不会产生火花，推荐给新手使用。影片的连结我会放在下方的说明栏。依照上一个影片的分类，这个部分是属于粗磨的，这个部分呢是属于细磨的。粗磨的部分，我们可以按照它的力度把它区分为这两种。这一种力度是最强的，然后这几种力度是差不多。我们来仔细看一下它这种片子，它这种就是非常的硬，然后这边标示给各位看一下。然后它的厚度大概是切片的2倍到3倍的厚度。这种片子呢，它也是会越磨越薄，但是由于它的厚度比较厚呢，它并没有破裂的风险。如果你想要把金属磨成有形状的话，你就需要用这种片子。像很多铁工在焊接之后呢，在那个焊点会有一些凸起或者不平整的，那个时候我们就需要用这一种的研磨轮，才能够把焊点或者不平整的部分给去除掉。如果你使用这种纱布轮的话，就会非常的吃力，而且效率非常的低。我这边有个例子，比如说我要把这一根铝条，我这边要把它磨成像梯形一样，就是凹下去的一个槽。像这样子，你想要把金属塑形的话，我们就需要用到像这种片子，所以它是比较利的。接触工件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把力道控制好。如果你压太大力，金属马上就会凹一个蛮深的痕迹下去。所以你如果不是想要把金属塑形的话，我们就尽量不要使用这一种片子。如果你只是要拿来把这些金属的表面的，比如说生锈或者是油漆，或者表面上面的一些物质给去除掉的话，我们就会使用到这些的力度呢，相对于这个来说，它就没这么利。你用这些砂轮用在物件上面的话，它比较不会把物件给削掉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一类的砂轮。我在上个影片提到这一类砂轮的时候，我对于这一种黑轮或者是紫轮讲的比较多。那有网友问到说，那这种纱布轮不好用吗？其实这种纱布轮跟这种紫轮，也就是力度上面的差别。纱布轮的话，你可以用手感觉一下这个纱布的硬度。一般来说，纱布轮的力度会比这一种再强一点。如果这些来比较的话，力度最强的是这一种。这种片子一接触到金属，就好像冰块融化一样，金属就会凹下去。这两种纱布轮的力度是介于这个跟这个之间。以我这两片来说，这一片摸起来纱布就稍微比较软一点，这一片就是比较硬。纱布越硬的，就越容易让物件变形。如果你拿来除漆的话，像这两种的油漆也比较容易粘连在这个上面。相对于像这一种的，因为它的表面颗粒是比较大的，油漆比较不容易粘连在这个表面上面，影响你的工作效率。所以其实纱布轮并不是不好用，只是说使用什么砂轮片取决于你要做的是什么工作，以及你的物件是比较硬的还是比较软的。如果你的物件比较软，你本身就不能选择太利的砂轮片。其实各种砂轮片各位都可以试试看，在不同的工作上面效率表现都会有所差异的。像我这边有一个钻台，像这个面呢，它都表面都有生锈了。然后这个柱子呢，目前是还好，因为这个其实几年前我已经有处理过了。像这种铸铁的东西呢，都非常容易生锈。那我现在就来处理这个面给各位看一下效果。
其实这一个面呢，我之前跟这个柱子的时候一起都有处理过，但是它又锈得蛮厉害的。那一般遇到这一种呢，我们一般都会先使用一下 WD-40擦擦看。那我这边擦一下给各位看一下，如果不研磨，只是擦 WD-40的效果会是什么样？所以擦了之后呢，还是可以看得出来有点黄黄的。换一个角度可能看得比较清楚。擦了之后呢，它还是看起来黄黄的，就是没有光泽。因为我这种锈呢，并不是那种很大颗的那种锈，只是表面有一层锈，但是去不掉。那这种情况我就不会使用像黑轮或者是像这种纱布轮，因为这种都算是比较利一点的，对付的是那种比较顽固的或比较粗的那一种，粘得很紧的那一种锈，我就会选择使用像这种菜瓜布的。那菜瓜布它也是有号数的，那你就要判断你这个锈的情况。那我这个表面也都是蛮平整的，锈没有很严重，我就会选用220号的来试试看。如果不行，我们可以再做调整。我现在使用这个220号金属用的这个菜瓜布轮。使用菜瓜布轮的话，转速不用太快。像这样子的话，黄黄的锈基本上就看不太到。我们再拉近看一下，黄黄的锈就看不太到。但是这个边缘有没有还是有，所以边缘刚刚没有磨好，那我们就要再把它处理一下。然后我们现在再仔细看一下，有没有边缘的地方也都很亮。因为刚刚照相机放在这个方向，所以不太好操作。现在磨了之后，有没有就亮亮的？基本上如果不讲究的话，这样子就 OK。如果你想要它更亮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用布轮或者是羊毛轮再来研磨一下。你可以直接用羊毛轮抛光。那我这边因为我也想要让它稍微有点防锈，所以我这边使用这个亮光膏，那它也有一些防锈的功能。这支亮光膏我之前有介绍过，它拿来擦那个水龙头的话，可以把水龙头擦得亮晶晶。我有影片，如果各位想看一下效果的话，可以去看我之前的影片。那我现在就在这上面先擦一点亮光膏，然后再用羊毛轮来打磨。其实这种打磨的工作呢，你用手打磨也是可以，只是比较费力而已。你可能会磨得满身汗，所以电动工具并不是必要的，只是说它可以帮你省时省力而已。擦好之后，我现在用这个平面的羊毛轮来打磨一下，因为它这个也是平面的，所以我使用平面的羊毛轮就可以。因为这种羊毛轮算是比较安全的砂轮，所以你的安全罩如果影响到你工作的话，可以把安全罩拆下来。使用羊毛轮的话，转速也是要调低一点，不然会容易有烧焦的味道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样子是不是就更有光泽？有没有？这样都有反光，都有光泽出来。这就是简单的金属的除锈跟抛光。那我这边把处理前跟处理后的相片摆在一起，对比一下，这样子就应该很明显了吧？我这边呢有一条这个不锈钢的哈，这个是在浴室门口的一个门槛。其实这个我也是好几年前有处理过了，所以并没有非常的雾。那没关系，我这边一样再处理一次给大家看一下。像这种不锈钢的话，就不要用太粗的去磨，你可以直接用羊毛轮抛光，或者最多就像我刚刚用的那个220号的。先把这上面有一些刮痕或者是细纹把它清除掉，然后之后再抛光。那现在打磨完，各位看一下这个效果，你看看它这个反光有没有像不像镜子？这边也跟各位分享一下，我觉得这种羊毛轮的话，这种立体的比这种平面的好用很多。因为这个表面呢，并不是非常的平整，所以立体呢，在没有非常平整的表面上面，它的效果会比较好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按个赞，然后分享我的影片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